在以哈战争中，美国虽然在安理会好几次投下了否决权或是反对票或者是弃权，可是最近的态度开始对以色列方面相当的节制，那相当的批评纳坦雅胡。而英国呢，曾经投下反对票，英国也是一开始最支持以色列建国的国家，因为这个地方是他的殖民地。英国外交大臣也是前任的首相卡梅隆，最近正式的宣布英国希望有一天可以承认巴勒斯坦人可以有建国的权利。这位外交大臣卡梅隆表示，英国愿意推动正式承认巴勒斯坦国的对话，并且认为让巴勒斯坦人建国是一个不可逆转的一个进展。